呢個嚟陽台，陽台洗衣機，然之後山景、湖景，呢個 view 我覺得好好誇啦，又有城市氣息，又有自然環境。7月15日，香港青年孙宏瑞在广州市南沙区领到了自己新租的公寓的钥匙，迫不及待就和朋友分享自己对这间40平方米的公寓有多么的满意。小时候全家人住在香港20平方米的住宅里的回忆，至今让孙宏瑞颇为感慨。就住60、60、80的床啊，然后香港的双人床是从1.2米算起的。我发了给一些朋友，其实有一些说，哎，等等我很快就过来了。有孙宏瑞的公寓位于南沙港澳新青域，这批全新的公寓7月15日正式对外开放，共有22套房源，面积从29到52平方米，重点为来到南沙区创业就业的港澳青年提供住宿便利。公寓周边配套也很齐全，而房租相当于市场价格的一半。同一天揭牌的还有创想湾 Turntable 粤港澳青创基地。青创基地创始人吴家慧同样是一位香港青年，几年前就选择来到内地创业的他迅速站稳脚跟并取得成功。如今他从一位创业者变成创业者的引路人，为更多的港澳青年来到内地创业就业开辟了新的平台。其实只要你是港澳有志的人士，想来到广州发展，然后大湾区发展，然后南沙发展，都可以来到我们基地去进驻，然后我们会有专业的人去服务你们，包括从他们的注册落地，然后之后的市场竞争、人才的招聘，还有企业的辅导、创业的导师，我们全部包含。所以基本上你来到这里，从注册到创业，然后到住宿，我们都有非常大的补贴和基本都是免费的。据介绍，基地由4名香港设计师共同完成，用香港独特的设计语言融入广州、香港、澳门本土的文化元素，打造了一个颇为港味的工作环境。在启动仪式上，香港青年联会副主席霍启山和香港再出发大联盟秘书长谭耀宗也为青创基地表示了祝贺。科技创新是南沙区发展的强大驱动力，南沙区正在加快建设重大科技创新平台载体，为港澳青年在内地学习、就业、创业、生活提供更加便利的条件。希望基地背靠大湾区中心南沙区，连接更多有志投身创业的香港青年，未来孵化更多香港的创业项目，为香港的青年提供发展的机会和平台。据统计，截至2021年6月底，南沙区共落户港澳青年创新创业基地7家，签约入驻创业团队超300个，其中港澳青创项目240个。